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国风剧场。张哲瀚在薇娅直播晚会上状态也太好了吧，连唱四首歌，各种歌曲风格都能 hold 住，全开麦演唱，唱跳 rap 都能会。看他在舞台上的表现，我还以为是哪个甜系爱豆呢。在我的心里，张哲瀚就是一个专业的演员，演技出色。他在《山河令》中温柔强大又洒脱的周子苏演得活灵活现，张哲瀚也因为精湛的演技获得了老婆这一粉丝爱称。舞台上的老婆张哲瀚简直就是变成了娇娇老婆，美貌无敌。张哲瀚有两套造型，一套是俏皮王子风格，一套是温柔绅士风格，两种造型都展现了张哲瀚温柔气质和美貌。第一套衣服是浅色修身立领宫廷风小外套，内搭白色背心，下面穿着黑色的修身长裤，搭配黑色的马丁靴。这套衣服展现了张哲瀚的肩宽细腰大长腿的完美身材，脖子上的一圈珍珠项链更衬托张哲瀚的贵族气质，非常的好看。第二套是一套亮片细条纹米色西装，内搭豹纹图案的衬衫，脚上穿小白鞋。这一套衣服是绅士休闲风，把张哲瀚衬托得温柔秀美。张哲瀚从新电影《维和防暴队》杀青后就开始留头发，张哲瀚头发变长了，稍微做了一点造型，长发的老婆就是好看，希望张哲瀚能一直留长发。张哲瀚连上了四首歌曲，第一首是《爱情大魔咒》，也是老板赵薇的歌曲。不过张哲瀚唱这首歌和赵薇的古灵精怪不同，多了一份温柔和磁性。第二首是《爱的恰恰》，和腾格尔老师梦幻联动，这首动感舞曲把我也炸出来了，张哲瀚和舞伴一起舞动非常的可爱。第三首是和胡夏一起合唱的《无题》，胡夏声音清亮无瑕，张哲瀚和专业歌手一起合唱也丝毫不逊色，两人合作完美的诠释了这首歌，让我梦回《山河令》追剧的日子。第四首是张哲瀚的最新单曲《环绕》，在直播中听现场唱还是不一样的感觉，让我明白了张哲瀚的能给我带来无限的可能。我怎么以前从来没注意到张哲瀚原来这么全能，唱歌不输专业歌手，跳舞和爱豆一样可爱， rap 也是有模有样，演技也非常的精湛，长相还那么阳光帅气，笑起来也非常的可爱，身材也很棒，说话有深度又搞笑，热爱生活，兴趣广泛，简直就是全能达人。不过也有很多粉丝和我一样被张哲瀚的舞台迷晕了，纷纷表示睡不好了，这也许就是张哲瀚的魅力，因为我们不知道他还有什么样的惊喜等着我们去发现。张哲瀚曾表示，平时没事的时候就在家里看看动漫，和好朋友出去打个球，不沉迷于娱乐圈里面的灯红酒绿。卸下演员包袱的张哲瀚就是一个爱运动的男生。如此佛系的张哲瀚也被粉丝称之为老干部，很多人搞不懂为什么他的微博名叫张哲瀚疯子，直到考古张哲瀚之后才知道他原来干过这么多疯狂事。一12年毕业之旅，兼生死状旅行一个月西藏。张哲瀚曾和发小曾加过一档名为《时光的味道》的节目，说了一小段关于西藏旅行的故事。碰见泥石流的时候，他帮助陌生的车友把几十辆的自行车拴着鞋套踩着泥泞运过去，一段路人品可见一斑。打得一手好篮球，却因腿伤只能放弃篮球。15年的中韩梦之队，17年超级企鹅红蓝全场 MVP， 张哲瀚都有惊艳的表现。当时的他名气不大，都没有粉丝为他欢呼，没镜头，没主持 Q， 没人传球给他，硬生生靠实力拿到 MVP， 得到镜头。很多老粉也是因为这个入坑的。三，为理想坚持拍戏。拍《烈火英雄》的时候，张哲瀚身体不适，并没有立马停下来，而是直到导演发现他状态不对喊咖，他才停下来，期间持续一周的时间里一直吐黑色的东西。四，坚持运动，坚持不懈。他没有因为腿伤而放弃人生，放弃运动，做了手术之后积极康复，不忘运动健身，不能做剧烈运动就打高尔夫球，参加职业业余比赛，一杆进洞，还 get 到了一项新运动游泳。你也说不上他是天赋异禀还是坚持不懈，或是两者皆有，上天好像待他很偏爱却又很不公平。很多人不理解他为什么爆火，仿佛一个山河令不足以让他火成这样，但只有真正了解过他过往的人才知道他为什么叫张哲瀚疯子，也知道他配得上所有人的喜欢。你觉得呢？